我们一个原则就是总统的指示，救人第一，就是这样。而这些重机械如果是在我们救灾所需要的话，我们立即调集。那个调集过来以后，那边工程的职员我们就不算职员，立即把机具调来。假如那边机具有需要调来的话，我们立即就这样处理。刚刚我已经指挥了，也已经指示了，所以会这样处理。那当然要看看那个机具，要看他们有没有这种机具，是不是？那我们现在立即在调查中。作业大队这个都有专业，他们都已经在处理。我们一个原则就是总统的指示，救人第一，就是这样。那总统知道这个事情，总统第一时间就知道，他也立即指示国军全力支援水下救援大队，因为调动国军这是总统的职权，所以第一时间总统立即指示。这个是没有国军全力支援，所以这个会没有问题。国军一定会全力支援，因为国军比较水下这种比较多的专业，在这里面大家都是一定部长，请问现在整个中央救灾指挥中心是由中央来接手吗？还是这个我们中央地方会一起来合作？那基本上有一些调动的要中央的处理，我们都来处理，包括刚刚他们说要吊车。那吊车我们也立即中央立即来帮忙，那我们也立即指示交通部跟营建署去普查我们附近有没有什么工程，因为附近如果有什么工程在进行的时候，就会有重机械，而这些重机械如果是在我们救灾所需要的话，我们立即调集。那个调集过来以后，那边工程的职员我们都不算职员，立即把机具调来。假如那边机具有需要调来的话，我们立即就这样处理。刚刚我已经指挥了，也已经指示了，所以会这样处理。那当然要看看那个机具，要看他们有没有这种机具，是不是？那我们现在立即在调查中。那是不是部长，我们是不是中央总指挥？那我们现在这里也有跟中央一起对这次的全力的协助，我们全力的投入，大家一起来合作。对，我们希望救人救人第一，谢谢。好。开会的时候有人来通报说，这个跨海大桥断了，那我们呢就紧急的赶快叫我们的副县长继续主持。那我们和我们20业的处长就马上赶过来。第一时间呢，我们就希望呢能够救人要紧那呢让我们就是召集了这些有关单位大家呢一起想办法，然后呢就是马上成立了灾害应变中心希望呢能够呢伤害减到最低。那目前为止呢我们呢有救到了